前2天我感冒了，昨天晚上竟然被咳嗽和燥热热醒了，到现在嗓子里还有痰。如果你看了我最新的影片，应该能听出来我说话的时候有带点痰音，每次开口前都得清清嗓子，真的挺难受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玉，用简单易懂的方式为您解读健康生活的小智慧。最近我在按照《黄帝内经》里说的方法养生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有句话说得特别好：春3月，此谓发陈，天地俱生，万物以荣。夜卧早起，广步于庭，披发缓行，以使至生。意思是春天这3个月，天地万物都在生发，人也应该顺应自然，晚上可以比冬天稍微晚点睡，早上早点起。家里如果有院子的话，可以在院子里面散步，没的话可以在小区楼下或附近公园走走，让头发自然散开，穿宽松的衣服，这样可以让你精神舒畅，心生欢喜，充满生机。早上我在公园散步的时候就在想，怎么才能把身体里面的这些痰给化掉呢？我估计很多人感冒之后都有这个问题，感冒是好了，但嗓子里总有点痰，咳嗽也总是好不彻底。回家后我赶紧查资料，终于让我找到了一个特别管用的水果汤方，连续喝3天，咳嗽能好，痰也能化掉。接下来我就把这个好方法分享给你。惊蛰这天过后，你会明显感觉气温回升得特别快，但同时各种小虫子、病菌也开始活跃起来了。不管是外面的风热感冒，比如病毒、细菌感染，还是身体内部上火，比如熬夜、吃太多辣的、油腻的东西，都容易让热邪伤害到肺，导致肺里的津液被烧干。如果你现在痰湿比较重，内热也比较大，身体会有这些表现。咳出来的痰又黄又稠，特别难咳出来。有时候还会被痰堵得胸口发闷，嘴巴干，眼睛干，皮肤也干，容易长口疮溃疡和痘痘，嗓子时不时发痒干咳，大便硬得拉不出来，小便颜色很黄。看看舌头，舌苔是黄的，舌尖上有一些红点点，舌头边上还有牙齿印。如果你有这些症状，建议你买点梨、川贝母、陈皮，再加上冰糖，一起隔水蒸了吃。用梨煮的这碗水果汤连喝几次，身体真的会舒服很多的。惊蛰的时候正适合吃梨来赶走邪气。下面这4类人特别适合喝这碗生梨川贝汤，尤其是那些需要排痰、身体阴虚又爱咳嗽的人。第一类人是风热感冒快好了，但还有点余热没清干净，痰还是黄黄的没咳净的人。这碗汤可以帮你清热化痰。梨这个水果味道甜中带点酸，性质偏凉，对肺、胃、心都有好处，能润肺化痰，降火清热。惊蛰这个时节正是1年当中吃梨的最佳时机之一。咱们中国民间一直有个说法叫惊蛰吃梨，1年不累。梨和梨谐音，寓意和那些害虫、疾病分离。梨这个东西很有意思，生吃能清热去火，煮熟了吃能滋养身体。蒸熟之后的梨寒性就减弱了，即使脾胃比较虚寒的人也能吃，而且对缓解春天的干燥、预防春季感冒和气管炎都有帮助。梨也被称为肺之果，如果你是外感风热，嗓子里面的痰一直咳不干净，就可以吃点梨，把那些陈年老痰排出来。我现在就是这种情况，风热感冒快好了，但嗓子里还有痰没排干净，正好适合喝这碗汤。第2类人是积食肚子胀、大便拉不出来的人，这碗汤可以帮你消食通便。陈皮性温，对脾肺都好，能理气祛湿，帮助消化。冰糖性质平和，也是入脾肺经的，能补中益气，对气虚的人有帮助。陈皮和冰糖这2样东西加进去，
一方面能中和梨和川贝母的寒性，让梨更好地发挥上面润肺、下面润肠的作用；另一方面能做到该补的补，该泻的泻，帮助脾胃恢复正常的消化吸收功能。第三类人是肺燥咳嗽、痰少但颜色黄、嗓子干、声音沙哑的人。这碗汤可以滋阴润燥。川贝母味道甘中带苦，性质微寒，对肺和心都很好，特别擅长治疗肺燥。古人如果有虚劳久咳，经常用川贝母来治疗。现在的慢性支气管炎、小孩的白日咳，或者肺部有结节胸闷的人，也都适合用川贝母。把梨、川贝母、陈皮、冰糖这4样东西一起煮，可以养阴清热、化痰祛湿、止咳平喘。不管是痰热堵在肺里，还是阴虚肺燥引起的咳嗽少痰、声音沙哑，都能得到缓解。第4类人是阴虚内热、舌头红红的、嘴巴里没什么津液的人。这碗汤可以帮你补充津液。春天气候干燥，容易导致人体津液不足，即便没有明显上火，也可以偶尔蒸来喝一喝，给身体补充点水分。这碗汤特别适合以下这些情况：春天容易上火、口干舌燥、嗓子发痒发疼的日常调养；阴虚肺热导致的上呼吸道感染、急性气管炎、咳嗽、嗓子痒、吐黄痰、痰咳不出来等毛病的调理。这碗生梨川贝汤不仅做起来简单，而且还能根据自己的情况灵活调整配方，特别实用。这碗汤是以梨为主要材料的。如果你痰热特别严重，可以把川贝母换成泽贝母。泽贝母清热的力量更强一些。就拿我自己来说吧，我不光是风热感冒，还因为过年期间吃了太多上火的零食，现在痰热挺严重的。所以今天我就用泽贝母搭配梨、陈皮和冰糖，给自己炖一碗汤喝。我打算连续喝3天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4天后再来跟大家汇报一下结果。如果你是那种阴虚导致的干咳、嗓子干但咳不出痰的情况，可以把陈皮去掉，加10克麦冬进去。如果你大便比较难拉出来，可以把冰糖换成蜂蜜，这样润肠通便的效果会更好。下面我来说说这碗生梨川贝汤具体应该怎么做。准备一个中等大小的梨、川贝母3到6克，一小块陈皮，还有适量的冰糖就可以了。做法是这样的：首先把川贝母和陈皮洗干净，然后用盐搓洗梨的表面，这样就能把表皮洗得更干净。洗完后把梨切开，去掉壳，也可以直接切成块。接下来把处理好的川贝母、陈皮和梨一起放进碗里，加入冰糖和适量的清水，放进蒸锅蒸1个小时就好了。蒸好之后，把川贝母和陈皮捞出来不要，只喝汤，吃梨就行。每天喝1次，连续喝3到5天，等症状缓解了就可以停了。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发现我一直在说风热感冒，并没有提到风寒感冒，这是因为风寒感冒的人不适合喝这碗汤。那到底哪些人不能喝这碗汤呢？第一种就是上面提到的得了风寒感冒的人，或者咳出来的痰是稀稀的白色的那种人。第二种是对川贝母过敏的人，或者正在吃乌头类中药，比如附子的人。第三种是来月经的女性、怀孕的人，还有血糖高的人。第4种情况是，如果你咳痰的时候同时还发烧、胸口疼，这时候要赶紧去医院看病，不能只靠食疗了。那你可能会问，如果我咳出来的痰从黄色变成白色了，或本来就只咳白痰，还是喝生梨川贝汤吗？如果痰的颜色从黄变白了，恭喜你，你的身体已经在变好了。这时候就可以改喝陈皮萝卜3药水，不要再喝生梨川贝汤了。
准备1根铁棍山药、100克白萝卜，还有5到10克的陈皮。先把山药去皮切成块，白萝卜洗干净后带着皮切成片，然后把所有材料放进锅里，加适量的清水煮20分钟，煮好之后分3次喝完就行。你可能还想知道什么时候喝效果最好？这2碗排痰水我都建议你在下午3点到5点之前喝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下午3点到5点是膀胱经运行的时间，这个时候喝能帮助身体更好的把这些脏东西排出去。最后我还要提醒你一点，在排痰浊的这段时间里，别忘了适当给身体补气血，因为身体在排痰浊的时候也会消耗掉大量的气血，如果只排不补，人会觉得很虚弱。好啦，今天的健康知识就分享到这儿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点赞分享哦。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，咱们下期见。